现在我们去茶前辈的茶山上看一下。我妈车里换下鞋子，车有点脏。哦，你在后备箱拿吧。哦，这样看是有点扁。很扁了。嗯。轮胎呢？你喝开吗？我那个。要充电器。嗯，我打气的没带。嗯，你这是为了。现在我们已经上山了啊！前辈说，刚上山不久，这里就有一块他们家的那个茶山。哦，在里面是吧？嗯。然后。我弟是我们家的，这里有一块地，但具体哪一块我也忘记了。然后我们。然后我们去年经常拍的那一块我是知道的在哪里，然后他们说深山里面还有一块，那个更高，海拔很高的，我们太高了也没有爬上去过，然后在外面还有，村子外面还有，他们家这边就是紫房村，这个村子的白茶是很有名的，在这里就是几乎是可以说家家户户都种了吧，几乎吧，就算不卖的也是有种的自己喝的，相关产业的嘛，就是。昨天呢，我看到那个新闻，安吉这边的竹林上的那个空气还可以卖钱啊什么的，你刷到没啊？我没刷到。我刷到了新闻。安吉空气是好的呀。嗯，那不然怎么会有这么多江苏人啊、上海人来这里那个买房养老？对，很多就来这里租一套老房子嘛。现在就是可以租，但是不能买。本来想他们想租一个地，买一块地自己造房子，现在都不行了。因为上海人像他们来这里又便宜，然后又吃的其实也是习惯的。嗯，习惯的。嗯。我去年买了一只，当时搿12.5元。哪敢买了个？我这个时间跟那俺那。我们路边的小店啊，是卖菜的，他们是从外面运到里面来卖。啊。他怎么买牛？嗯。走到这里就已经很累了，一路上坡爬上来。嗯，那这里有个小水库，水库的上面这一片，这个是我们之前来过来拍过的。然后在哪里啊？那深山里面还有一片，所以那个，那这另外一片呢，它在深山里面的。嗯，就是那个太高了。这个山头啊。没，那个，哎，那个山头还要翻过去，就最远的那个山头。还要翻过去啊？哎、嗯，他们前辈家这种就属于高山白茶了。嗯。而且现在浙江是那个退林还耕，就是你们家的白茶是越来越值钱的，其实。你知道吧，资源就这么点，就只有这么点了，然后喝的人越来越多，老板越来越多，越来越值钱，你们家的白茶是他们家的白茶等于还没摘都已经可以订出去了，以前不管是那个以前别人来批发也是这样子，上次我不是卖去年不是卖了一年吗、啊、基本上等没摘基本上都订了，我知道去的一些茶叶还有一点、啊、现在陆续就有人已经问了，我说太早了。你可以三月初的时候在那。他说去年没有卖到，啊、他就漏过信息了嘛，没看到、嗯，没有买到。我反正去年私信里面被问爆，我后来没法回了。后来就没法回了，就没法加了。我后面很多人也没加，嗯、因为实在卖没有货了。他们这种高山的那个茶叶就会比下面平地的要贵一点，收购价就贵一点。就是那个朝向那个日照都不一样的、嗯、那这个专业的我们不懂啊，这说是这么说的，这人家拿到茶叶看得出来的，就收茶叶的人看得出来，这当地葡萄酒都有，当个13世纪这酒业网购茶最不有，酒业网购茶越多越好，那你应该知道是 K 吧，该发起 K 不该，我爬不动了，我不动了啊，要不你陪他上去一趟，一起下去走一走，我走太累了已经。更咋不走？你二十年永远都不要了。我干吃你去了。都是我俺没有进来，现在很轻松的。这是前辈这个紫房村的饮用水来源，就这里走上去啊、嗯，我就忘记了。那你爬吧，你爬吧。
累。我是累的。哎，小心啊，这个可能有点滑。很高啊。有点软。昨天刚下过雪。下过雪。啊。可能泥土是软的，上面还要陡嘞。这一片好像不是他们家的，再过去一点，再高一点的，再高一点的，这一片不是他们的，下面都不是的这些。你看下面看看，一样的东西，就是差不多多少，它就是那边高一点。做青团用的，做青团用的。我现在身上都流汗了，已经。我不想爬上去了。嗯，多先个，多先个，多先，慢慢走。我比你慢多了，比你好吧？他应该湿气渐渐啊。这前面家和前面阿姨家养的鸡养在一起的。这个什么鸡啊？白色的。乌鸡。这乌鸡啊？白凤。哦，乌鸡，乌鸡，对。哇，这有这么多。嗯。这地皮才为啥分呢？会生的，那你这不是在家里天天吃土鸡蛋？应该这里看热闹一样，跟看演唱会一样的。吃这种菜啊什么的。哦，吃这种蔬菜，烂菜叶。烂菜梗子。各菜吃起来都。还有嘛，就是苞米。那、跟人一来，以为来喂食了吧？嗯。看演唱会一样的，跟排队，这山上的观众，这里是那个 VIP 的。嗯，这里有个民宿。之前看他们晚上的那个图片、还挺好的，其实这里住住还挺好，你看那边是茶山，住一下。他住的也挺好。嗯。它是关门了吗？它里面还有那个游泳池的呢。这个环境还行的，这里。这里民宿在安吉很多的。嗯。嗯，还有小溪啊什么的。这种是白茶的加工厂。嗯。他们这里。前面这边有很多那个白茶加工厂的茶叶，下面还有一个房车营地呢。嗯，小的那种，就拖挂的那种房车，很小的一个。它属于怎么说呢？下面是属于有开发的一个景区，这种人家团建啊，要小孩子来玩啊这种。刚刚开到绍兴服务区，我才想起来今天的那个网店的工作还没做，赶紧停到服务区把电脑拿出来。在办公，阿姨绝对买了咖啡，这都。他这个是绍兴臭豆腐，他服务区里买的不好吃，真正的那个你去绍兴那边吃是好吃的，我们也网上买过的，内嫩的那种。嗯，就我们自己家里也可以买来半成品买来炸也是好吃的，就是那个服务区的不好吃，不好吃吧？冷掉了吗？冷了，那不好吃。到了。4:40，我们先去那个三江超市啊，去买几颗葱。嗯，到宁波了，我先来超市里买点葱，我妈要买一些水果，再买点酱油什么的，老酒啊，醋啊。这是素橘子啊，广西沙糖橘，四块一斤，这个蛮便宜的现在。嗯。一到家就马不停蹄的到宜家来买碗，因为我们没有碗了，都敲完了。要请一些小朋友到家里来吃饭。我的一些高中的老同学们，他们都有小孩了，带了三个小孩子，我们学习一下先进的生娃经验。就是家里那个小碗啊，我前不久就摔掉一个，就是洗洗碗，啪一下摔掉一个，啪一个摔掉一个。住在宜家附近还是挺好的，买一些就是临时用的杯子，随时可以买。各两个。啊，随便。家里杯子也快没了。总是要摔坏。有时候饼干，看一下它。饼干的手真的很痒的。嗯，没见过这么痒的猫。这个袋子真的很实用，我们房车里家里都用这个的，推荐给大家。大号的没必要吗？根本装不了什么。嗯。中号的跟小号的。突然想起来家里没有拖鞋了，然后又去买了一些拖鞋。前辈走了。这里是打折区，你看前面这个德行，就喜欢逛打折区。这书房真的被你造了不成样子。我现在跟你开始理了，哎，东西越来越多，这里都填满了，我要开始理了。把饼干给清理掉吧。你看这个饼干。饼干。嗯。把你上面收纳一下。你看，
这个我从环球影城带回来的。这个我是迪士尼带回来的。这个是最近最火的琳娜贝尔。丑。你看我这一刀，这是我们部分的硬盘，我给你放在这里。嗯。这里是我一些眼镜啊什么，什么东西。我们这里做了几个抽屉，还有各种书，你看。好，你妈妈，你把我玩游戏了，拜拜。